果要数多劲人嘉宾嘅 concert， 李宗盛大哥嘅演唱会一定入围啊！就连小开金口嘅张艾嘉都俾佢请到嚟唱歌、啊。我这样爱你到底对不对？这问题问得我自己好累。我宁愿流泪，也不愿意后悔，可是我害怕，终于还是要心碎。而华健亦都为咗李大哥录一首做伴奏啊。好好啊，爱到尽头，覆水难收。爱悠悠，恨悠悠，为何要到无法挽留，才又想起你的温柔？华健仲爆咗李大哥个秘密添。咁当时佢真系好似歌坛新人咁样，佢自己做唱片啊，做老师做咗咁耐，咁突然间要上台唱歌，其实佢嗰啲紧张啊，各方面都表现晒出嚟。但从旧年年代开始到今日，我觉得我喺红馆睇到佢唱歌嘅嗰个功力系进步咗好多好多。佢已经系个好，即系可以好掌，好容易掌握到嗰啲歌词嘅嗰、那个嗰、那个、那个能力好强。李大哥唱歌好，搞笑都得噶。我在你后面，真的好紧张。你俩紧张啊？常常唱这个歌，可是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紧张，因为知道你在听啊。我当然在听。录音的时候的那种心情啊。是啊。哎呀。怎样？哎呀。还一样吧。你怎么去做？别人嘉宾都穿短裙，雷大哥应该穿长裤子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就是啊。受不了是吧？对对，你好好表演。小齐同埋黄品源收花收到手软，李大哥亦都唔输蚀，有棵大铁树啊，够晒重量。哎呦，我去！我也是大哥，大哥就是大哥。这个。而另一位大哥成龙就负责斟茶递水同埋托吉他，几好服侍。但原来成龙大哥仲系不请自来噶。哎，讲大概是广东话，打一路走，你一路就没有请我。后来我听见消息，他不用请啊，他随时都会来。哇，几鬼面懵啊我！好，我就不来，我就系唔嚟啊！但我今日冇嘢做，我喺屋企度睇八点九点唱到完咯。我听日又唔得闲，唔去好面懵噶。咁我真系顶唔顺，我嚟啦。自从跟着同咗去学之后咧，我就学识一样嘢。总言之，你一忘记歌词就咁得噶啦。哇！依、这个我为了学咗你依一招啊，我到哪里都不怕。呢啲唔系我嘅，呢啲系正宗咧，就系周华健嘅。大哥表演栋笃笑，唱歌嘅重任就交翻俾佢仔仔，亦即系李宗盛嘅外徒房生啦。得唔得？行你好，我喺度有啲紧张，真系。咁我坐呢度啦。Okay. Oh, 说什么？